风格的这样的陈列作品。谢谢赵一山评委，来看一下这位选手的得分。去掉一个最高分96.0分，去掉一个最低分93.5分，选手演奏得分93.75分，选手综合素质得分0.75分，选手最后得分94.50分。下面我们请薛伟评委就刚才这位选手的演奏做一下点评，有请薛伟评委。我觉得刚才演奏非常好，我还是非常喜欢你的这样的一个表现。伊萨伊的这个奏鸣曲，你能告诉我你为什么要选这个作品吗？它教会我很多东西。然后因为就像我的音乐有的时候迷途的时候，或者我就是找到自己的位置的时候，那个曲子带给我很多很多，就是我有窘境的时候或者有开心的时候，它都在这个曲子里面表现了。所以我可能就是对，好的作品都有这样的特性，就是它包含的情感层次非常的丰富，你可以在里面，不同的人都可以从中吸取一些动力和养分，是吧？这个作品演得非常好，祝贺你。谢谢，谢谢薛伟评委，谢谢。观众朋友，接下来即将登场的是7号选手刘潇。他的参赛曲目是帕格尼尼心情激动主题变奏曲，限时5分钟，请做准备，准备好请示意。好，计时开始。
下面是我们的综合素质答题环节，来，请选择。我选十号题。第十号题是吗？对。好，您选择的是第十题，这是一个试听题，请问下面播放的两段乐曲的主奏乐器是什么？请播放画面。